好的。头儿，前面有情况。全体下车，戒备。东阳什么情况？哈利先生，待在车里，不要出来。金刚黑猫，上去看看。收到。Boss， 去帮他们把东西挪开，动作快一点。OK。喂，别过去！所有人递近点。保护哈利先生，收到。11点钟方向，150米。草太多了，看不清人。出来，布阵，快！ 收到。什么情况？从这处关卡切入。走，快走！快，全部！我掩护。 你在干什么？让我冲上去杀了他们！保持安静！我找到他们的位置。处理到达指定位置。快，金刚，什么情况？是游击队，只伤不杀。为什么？我们需要抓活口，摁出攻击我们的原因。行动，收到。 把手放下！放开他！放下枪！再不放人，我就开枪了！放下！放下！你是游击队队长？是。杀了我可以，把孩子放了。放开我姐姐！我想要杀你们，就不会用催泪弹。没事吧？我们可以走了吗？走吧。走。头儿，他好像不想。车什么情况？水箱打坏了，发动机也出了问题。 还能开吗？凑合吧。不过到了目的地啊，肯定还得大修。行，别折腾了，准备出发。嗯。老狐狸，后车怎么样？后车没事。哈利先生，你没事吧？我还好，我没事。所有人，出发！
哥几个，这不赖啊！啊，这政府官员很有钱呐。怎么着，老狐狸？要不你留下来多陪陪将军？外面再好，也赶不上家里好。大家别闹了，这是国主家。We were under attacked. How is it going? The goods are fine.将军替你们安排了住处，等一下会有人带你们过去。不过提醒你们，最好不要到处乱走。谢谢将军的好意，我们自有安排。公羊，非常感谢你们的护送，这里的人民也会感谢你们的。哈利先生，人民应该感谢的是你，也感谢你照顾我们生意。 老狐狸，我们身后有一条小尾巴。啊？嗯。去喝杯咖啡。OK。走。为什么跟踪我们？让开！快让开！快走！快走！ 我杀了你！带走！来，放开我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放开他！放开！姐姐！放下枪，都放下枪！ 都不要动！公羊，你是要找死吗？全部带走！嘿嘿嘿，不要冲动，大家都是自己人。查塞将军说了，他们可以走。OK。将军，不要冲动。 公羊，你们现在可以离开了。谢了，哈利先生。别冲动。谢谢。
睡醒了，吃点水果。别闹了，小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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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要！阿姐，你要活下去。不要！三，谁？是你，哥哥，有人找你。是你，怎么又是你？你来干什么？赵先生，